大家好，我是阿杰。今天又是一个风雨交加的日子，现在已经在船上了啊。今天搞了22筐，现在就出发。大家好，我是阿杰，海钩都已经放完了啊，放完了。今天22筐今天的浪不是一般的大，很大很大的浪啊！现在要去取钩了啊！现在取钩了。